大家好，欢喜学台语，真福气的阿嬷过来啊！今日要来小解20篇西瓜番麦啊，咱做伙来读念了，真心实哦。西瓜，西瓜，你的外壳穿一顶青裙。滚起起的花边，水水水，圆形的圆链链，放伫桌顶酷酷链，破开内面红记记，一粒乌籽徛咧排规排，有够分食起来粉粉粉，沙沙沙，西瓜汁。坐，食落清凉高体火，大人囡仔拢爱食。接落来，咱来念番麦，番麦，一丛番麦发甲悬悬悬，一下一下青叶啊包一穗，刺秋。长甲伴相连，一穗一穗把，有白色的亲像白水晶，金黄色的亲像金水晶。三番麦几大鼎，好食搁好啉，番麦汤甜甜甜。啉番麦汤，会利尿，阁会降火，大家拢嘛真欢喜。番麦有五味芳，好滋味，香，食落通人会学乐。台湾真正是好宝岛。山顶平地青菜果子上介好，即马食西瓜、番麦当着时，食西瓜会止喙焦，食番麦会当止饥。讲到这，再会，甲大家说多谢努力，再见。